会给你们发手气功，手往前伸，上前一步，上前一步。我用2个斧子头轻轻在你手上拨你一下，我要你3年不感冒，5年不咳嗽，来些有感觉的。你感受一下，我就跟你发的足力量，是不是啊？我在这个上面，在你这个手上面，我给你剪一半，留一半。我叫你回家就完蛋，你能看得清，我就看得清。我如果不把气给你放出来，你回家3天解不出大便，5天解不出小便，这个不跟你开玩笑的。这个上面有说明书哈，回家自己看哪里通流接到哪里，好你就走了啊，发一个就走一个哈。发电当时我们也是哈，确实有感应到有这种电流的这种存在，但是呢，从我们看到的这些东西呢，这肯定是不可能存在的。虽然目前你不晓得它到底是咋个来，这个东西咋个真做出来的哈，就是一套魔术把戏而已。下载一点资讯，搜索订阅沸点频道，看更多新闻现场哦。